哇，我这在车里一直晃悠啊，一直在晃。我前段时间用蚯蚓钓上来过一些鱼，比如说太阳鱼啊，什么 crappie 啊。天比较冷的时候用加饵还可以，还钓上来过。最近用加饵就没有钓上来过。然后昨天终于用加饵中了一条鱼，而且个头还不小。但是呢，由于我绑钩绑的松了，结果鱼脱钩了，就废掉了。今天我要准备继续再来试一下，一定要把它给钓上来。祝我好运。哎呀，看他们这多爽，划着船，开着艇。这是用这种饵 minnow， 这种鱼就是叫 minnow。你看这家，真的是可软了，呵呵。哇，应了要下雨啊！看这外面不妙，先收个摊儿，肯定要下一阵儿。我去，赶紧上车！哇！哎呦我的妈！看这阵风，来势汹汹啊！我去，这全都是黑土，这阵风妖风啊！哇！这一阵妖风吹来，哇！我这车都一直在晃，前方那哥还在这个土中拍照，我去！看这水面，妖风阵阵。哇！我这在车里一直晃悠啊，一直在晃。哇，这种情况真是还没见过啊！然后一团乌云，可能要下雨，但是这风也忒大了吧？啊，这阵儿要过去了，感觉把人家农田里的黑土地都给吹跑了。看远处那这么大一团云，哇，感觉还好像这风，你看往上吸，把这土都吸上去了，就跟龙卷风似的。看远处还都是刮起来都是黑土。看水面已经成这样了。这风大的，哇！远处你看，远处那边灰蒙蒙的，也是土被吹起来了。哇！再看这边土又过来了，哇！又过来了，黑土地真是彻底被降服了。哇！这边经常有风，但我还真没遇到过这种风。真是像妖风，那下面的土好像都给吸起来似的。我以为只是要下雨，结果来了这么一阵妖风，吹得巨大呀！再看远处，那边农田灰蒙蒙的，都是那黑土地被吹起来了。哇，太狠了！太狠了！看水面被吹的，这些树也都不行了。我觉得我比较佩服前方这哥，
光着膀子。刚才在风最厉害的时候，把黑土扬尘起来了，然后他依然还在那边，就在那边站着，也没进车里。我实在睁开眼，还是一样。真是刚才这一阵妖风袭来，就大家钓鱼的所有人都躲到车里了。除了个别的就比较强悍的人，现在依然还是有风，也还挺大，只不过这会儿就没刚才那么可怕，扬尘没那么多了。确实凉快是凉快了，但是有点太可怕了。我最开始风特别大的时候，因为我这个车停在了路边，边上就是小河，那条河，我甚至一度怀疑他可能能把车给吹翻了，风特大，特别大。现在也还不小，现在风吹的这车依然也是晃动的厉害，但是比刚才小一点了。感觉这团乌云啊，快过去了。哎呀，我才刚过来，还没钓几分钟，不知道一会儿还能不能钓。哦哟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下起来了。对，你要下点雨，其实我觉得是可以理解。你这个那么大的妖风过来，光有灰尘，不下点雨那说不过去，对不对？现在下点雨，我觉得就放心了。可能这一阵过去，风可能就能停，然后还可能能再钓一会儿。因为这边的雨基本上就是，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，非常快，啪啦啪啦的。这大雨点子，风依然还是挺大。看河里边，你就可以看到这雨点子有多大了。听声音应该也能听出来，声音非常大。希望这阵儿过去之后能雨过天晴。昨天来钓了一会儿，然后就好不容易中一条鱼，结果因为我的失误，绑钩绑的有问题，结果把钩给拽开了，跑掉了，而且个头还挺大，应该是最近这段时间钓的最大的了感觉。然后本来想着今天来了要弥补这个遗憾，把钩绑紧了，然后再能钓上来，结果刚几分钟就开始乌云密布，然后狂风没骤雨，那会儿漫天都是灰黑色的那种，哇，很可怕。这个世道呀，这怎么回事呢？这是就不想让我钓鱼，一钓就有事儿。今天没想到赶上这么大的狂风暴雨，好吧，可能今天就得这样，就到此为止了吧。走吧，拜拜。